這世上像已僵硬，已慢慢在吐絲在作繭，受哭聲漸似淹沒，陌生景將它包括在這失縮的軀殼內，漸覺冷漠。我有愛情，像你一樣，我有事業，像你一樣去闖，但我沒法表達內心的這一感覺，如哭體的主宰已是寂寞。隨人而樂，隨人報上，靈魂是獨